记得师傅师娘以前总喜欢让我们比试。十几年了，我也很久没有领教过师兄的武功了。那今日便叫你好好的见识见识。师长，我只能撑住十招，必须十招之内取胜。 不用，我又赢了。 看来师兄早已不同往日啊！这十年不见，你的内力倒是增进了不少啊！自然是要多亏师傅他老人家在临终前的倾囊相授。你说什么？怎么不信呢？刚才那招枯木成林，只有师傅毕生的独门内功才使得出来。 是不是很意外呀、啊？你对师傅做了什么？不过是将你李相夷被金渊盟围困在东海、生死一线的事告诉他罢了。可惜师傅当时正在闭关修炼，到了最关键的时候，一听到你这个最心爱的徒儿出了事，才顿时心急、急火攻心、走火入魔，啪！ 被内力给反噬了，你真的很卑鄙！师傅可真疼你呀、啊，知道你出事了，为了救你，不顾自己受了伤，也要把毕生的功力传给我，好让我去救你。他自己呢，却落得一个油尽灯枯的下场。<laughs> 师傅他是为了救我才中了你的诡计。为什么？我们的命是师傅救的，师傅师娘带我们住如山。 为什么你连师傅都不愿放过呢？都是因为你，我，因为你当年的心高气傲和目中无人。呃，啊，我， 十年了，十年了，你终于输给了我，还是败在了我的脚下。师父，师父对你是恩重如山，可对我呢？师父的眼里何曾有过我这个徒弟？ 师傅到走的时候想的还是你，可曾想过我？他让我去东海救你，可曾考虑过我的生命安危呢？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，我把他当亲人对待，每日拼了命去练功，就想赢了你，证明给他看。可师傅除了责骂便是责骂，何时考虑过我的感受？ 我现在有了他一生的功力，那是我应得的。欺师灭祖之徒，我定要为师父报仇。